老人咳嗽厉害怎么办？如恩医生特邀专家张德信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首先，我们得判断这个咳嗽是什么因素引起的。对于老年人来讲，可能大部分呢都是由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是肺气肿引起的。对这种疾病的患者我们要给他抗炎化痰平喘甚至氧疗的一个处理。还有另外一类的咳嗽，就是这个恶性肿瘤所造成的咳嗽。对这种咳嗽呢，那当然了，我们要按照恶性疾病来给予相应的处理。就说对于咳嗽而言，当然了，咳嗽是我们一个正常的一个生理反应，就是正常人的咳嗽是可以把这个气道里的分泌物咳出来，做一个气道的净化的作用。如果痰比较多，我们在镇咳的时候还不能用强效的镇咳药避免这个痰咳不出来，造成这个呼吸系统的感染的加重。那如果是病人是个干咳，这种咳嗽影响到休息了，我们可以给一些强效的镇咳药就改善患者的生活质量，这个也是区别对待的。